哎呀，水也没有了，去水去。哎，八根，跟哥取水去，走。什么8根9根，8根，走吧。行。哎。下来吧，兄弟。茶哥，拉水就拉冰啊，那喝啥呀？这玩意儿能打冻吗？今天就取点冰喝水，净水冻了。兄弟，往车上拉。大哥，我给你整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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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哎呀，哎，我来点。哎，茶哥啊，茶哥，我其实吧也没那么渴，不行咱回去吧。哎，你这个家伙，起来。哎，回去吃饭吧。行，好。哎，终于能回家了。这，歇吧。行了，兄弟，这点饼咱俩够用好几天了。行。